这两位殉职的打火弟兄资历十多年，隶属新竹市的消防局金山分队。其实说到他们两个人打火资历分别是19年跟14年，而家属到灵堂上香的时候无法接受，相当的悲痛。其中李永贞消防员去年他曾经协助一名急产的孕妇来接生，同时他当时也说呢是第一次协助接生，而听到婴儿的哭声让他又惊又喜。而另外一位呢，周立新，他其实资历已经14年了，过去因为救了突然昏倒的患者获得表扬。蹲下身整理装备，打火英雄李永贞对着镜头微笑。新竹大楼火警，李永贞和另一名永消周立新两度进入火场搜索，却不幸殉职。两人资历都很深，李永贞39岁，警专22期，年资19年；周立新34岁，警专27期，年资14年。新竹市消防局更换脸书大头贴，哀悼两名打火英雄，同袍万分哀痛。从新竹市长高虹安手中接获奖状。2023年8月，李永贞和两名队员协助急产孕妇接生，羊水破水，情况紧急。李永贞和队员鼓励孕妇调整呼吸，孕妇之后顺利在救护车上生产。当时开车的就是李永贞，他说这是第一次在救护车上协助接生，一路小心驾驶，听到婴儿哇哇哭声，心中又惊又喜。周立新也曾接受新竹市消防局表扬，当时接获任务，患者吃早餐突然倒下没反应，他与队员替患者实施 CPR 以及 AED 监测，用心救护，成功完成任务，历历在目。但两位打火英雄已经与最爱的家人天人有隔，已经解除了，他要保佑家里人干嘛，还有兄弟姐妹太太平安顺利。家属到灵堂上香，还是难以接受亲人已经离去。穿着卡其色上衣、戴着眼镜的男子是李永贞的弟弟，目前在高雄市消防局服务。而周立新父母退休，哥哥待业中，等于是家中支柱。现在家属只希望能尽快厘清两位永消殉职的原因。东森新闻孙宗荣、尤雅欣、吴新伦在新竹报道。我马上来关心新竹市东区的慈云路上这栋晴空会社区大楼，就在昨天晚上10点多发生了火警，而起火点是在地下一楼放置电缆线的管道间，突然出现了起火，而且冒烟。而当时有住户发现之后呢，立刻通报了消防。只是在救援过程当中，因为大楼停电，还有住户受困，就在晚间的11点50分，消防二进到火场。而当时呢，这两名殉职的消防员任务呢是被分配到8楼搜救，不过却在凌晨12点15分，疑似他们的气瓶快要耗尽了，所以发出了求救的讯号。搜索40分钟之后，在2楼到3楼的楼梯间发现昏迷的李永贞跟周立新两名消防员，紧急送医还是伤重不治。四名消防员拿起水线对着天花板不断喷水，只见火势不停窜出，还时不时漏电冒出火光。如果可以逃生的，麻烦先往顶楼跑，好不好？不要往楼下。楼外聚集满满消防和救护车，甚至出动大型机具将受困住户从阳台救出。而这个地方就在新竹东区慈云路上最贵的关心里，晴空会社区大楼。26号晚间10点多传出火警意外，我就电梯下来，然后一走出来就看到警卫在搬开那个电线箱啊，它里面就是全部都是火。目击民众当时搭电梯下楼就发现火势，另外3位住户和警卫也在现场。几人发现起火后，立刻开始四处找灭火器，同时拿起电话通报消防。我们在1楼发现了，可是起火点好像在 B1，所以当时是整间都是烟，是不是？那时候还没有烟，就是只是有臭味。消防到场时，现场已经产生大量浓烟，因此立刻出动凉水线进行灌救。现场是集合住宅，一共4栋，起火点在第一栋管道间，一共346名住户受困。起火的大楼有28层楼，地下一楼管道间电缆起火冒浓烟，火势就沿着电缆线往上烧。消防员李永贞和周立新疏散20名住户后，得知还有住户在大楼里，继续回到8楼搜索，途中气瓶气量不足向外求救，却来不及等到支援就晕倒，最后被发现倒卧在2到3楼的楼梯间。
抢救人员到场找到人，立刻实施 CPR 急救。凌晨一点多，分别将两人送往新竹台大医院和马偕医院，却还是宣告抢救无效。这次火警意外丧失两名队员，让家属相当痛心不解。消防局也强调，建设人员将到现场厘清殉职原因。东森新闻孙中荣、徐宏志、何云婷，新竹报道。当然要厘清他们的殉职原因哦。当然，因为呢，我们现在来从这个厘清现场的调度情形，还有现在呢，是不是存有其他的疑点，才会导致两名的消防员殉职呢？首先来看到消防人员他们的气瓶，一支只能够使用25分钟。倒是两个人哦进入现场25分钟之后呢，撤离的途中，气瓶发出了警报的求救。所以现在外界怀疑了，是不是调度上没有掌握好气瓶的使用时间呢？另外，人员所在的位置疑似也没有精准的掌握，搜救人员当时找了40分钟之后才找到两个人，不过非常遗憾，已经欧卡送医回天乏术。发生在新竹市慈云路这起集合住宅火警，两名消防员李永真和周立新殉职。从获报到最后不治，关键的3小时究竟发生什么事？26号深夜10点55分，消防单位获报出动救援，赶到现场后发现起火点并控制火势。因为大楼停电，低栋紧急疏散20名住户后，仍然有人受困。11点50分，消防员李永真和周立新因此入内搜索。到了5月27号的12点15分，李永真和周立新求救，气瓶发出警讯，消防局派员搜索。12点55分，在2到3楼的楼梯间发现李永真和周立新已经欧卡。1点10分救出送医，1点46分李永真宣告不治，1点55分周立新也不治。只不过从这时间轴可以看出，两人从进到8楼搜索，直到求救已经过了25分钟。而消防员使用的气瓶一直可用25分钟，通常会在用量剩下55%时发出警告。通常警报响之后，理论上剩下5到8分钟的使用时间。殉职两名消防人员11点50入内搜索前检查过气瓶，难道调度时没有考量到消防员气瓶的使用时间吗？好像消防员他们要进去火场的时候，就会像这样全副武装，尤其他们的氧气瓶绝对是全部都是装满的状态。但是这两名消防队员到底是因为说没有人知道他们人在哪里，还是什么原因导致他们两个殉职？另外两人求救到被发现已经过了40分钟，但消防单位指出，两人求救时只说位在梯间，没有回报身份和位置。场外经过清点，才确认是李永真和周立新失联。12点30分派人搜救，现场烟很浓，难以寻人。逐层寻找花了25分钟，才在12点55分发现两人，救命器大响，倒卧在2到3楼的楼梯间。只是消防员的位置难道没有持续掌握吗？调度是否有状况，也引起外界质疑，都还待后续火调厘清。乐视新闻孙栋荣、林奕勋、尤雅欣、吴新伦、徐玉成，新竹报道。这两位殉职的打火弟兄资历已经是有10多年，隶属是新竹市消防局的金山分队，其中打火资历呢分别是19年跟14年。而家属到灵堂上香时啊，无法接受，悲痛万分。其中消防员李永真，去年他曾经协助急产的孕妇来接生，当时还开心的说，他是第一次在救护车上协助接生。那么刚好担任驾驶，一路上呢，他非常小心的开车。而他说，当时听到婴儿的哭声，又惊又喜。而另外消防员周立新，他因为救了突然昏倒的患者，同时也曾经获得表扬。蹲下身整理装备，打火英雄李永真对着镜头微笑。新竹大楼火警，李永真和另一名永消周立新两度进入火场搜索，却不幸殉职。两人资历都很深，李永真39岁，警专22期，年资19年；周立新34岁，警专27期，年资14年。新竹市消防局更换脸书大头贴，哀悼两名打火英雄，同袍万分哀痛。从新竹市长高虹安手中接获奖状。2023年8月，李永真和两名队员协助急产孕妇接生，羊水破水情况紧急，李永真和队员鼓励孕妇调整呼吸，孕妇之后顺利在救护车上生产。当时开车的就是李永真，他说这是第一次在救护车上协助接生，一路小心驾驶，听到婴儿哇哇哭声，心中又惊又喜。
周立新也曾接受新竹市消防局表扬，当时接获任务，患者吃早餐突然倒下没反应，他与队员替患者实施 CPR 以及 AED 监测，用心救护，成功完成任务，历历在目。但两位打火英雄已经与最爱的家人天人有隔，已经解除了还要保佑家里面干嘛？家属到灵堂上香，还是难以接受亲人已经离去。穿着卡其色上衣、戴着眼镜的男子是李永贞的弟弟，目前在高雄市消防局服务。而周立新父母退休，哥哥待业中，等于是家中支柱。现在家属只希望能尽快厘清两位永消殉职的原因。东森新闻孙宗荣、尤雅欣、吴新伦在新竹报道。而说昨天晚上火警发生到现在已经是中午了，目前知道还有71名的住户等待救援。而说到这个发生火警的晴空会社区大楼，他们是在全台湾排名前10的最富有里，火势1个小时内被扑灭，不过因为停电造成排烟系统无法启动，所以当时浓烟非常大，根本是排不掉。而大楼受困的这些民众，他们说呢，从晚上陆续的救援到白天，整个楼梯间啊通通都是浓烟，而这个大楼的地下室电缆线却突然起火燃烧。当然现在呢也要来厘清是不是设备太老旧或是维修不当，当然接下来都是厘清重点。消防员小心翼翼将受困在大楼内的住户给救下来，因为这栋晴空会社区大楼在深夜起火燃烧，虽然火势1小时内就被扑灭，不过大楼内停电，电梯无法运作，加上排烟系统无法排烟，楼梯间都还有烟雾，住户无法出门，只能在自家阳台边等待救援，直到天亮。脱困的住户被浓烟熏到晕眩，紧急戴上氧气罩。346人受困，分批救援，100多人超过6个小时，直到27号白天还陆续在救人。就连民间脱掉业者也接到支援电话，马上派了180个吊车，好，赶快来请求，好，来先救援了。这个哈，大概今天来的车子哦，大概可以高度大概到70层，飞到78公尺。尽管火势在前一晚11点40分就已经被扑灭，但停电造成大楼内部排烟系统无法运作，浓烟无法排出。针对起火点，地下室电缆线起火，究竟是出了什么问题？第一栋大楼地下1楼管道间电缆线不明原因起火，就有民众怀疑是不是因为电缆线设备老旧所致。依据资料显示，晴空会社区大楼最近一次检修消防器材是在去年7月19号，符合规定。原本今年4月11号会再安排检查，延后到6月初检测，只是还没等到安检就出事。到底事发原因如何，还要等待调查结果。火警发生酿成2名消防员殉职的晴空会社区大楼，在全台最富有里当中排名前10，临近竹科的关埔重化区，总户数为594户，有28层楼。今年最新的成交单价每坪高达61.4万元，历史最高每坪更要价63.1万。若是再包含车位，价格要逼近6000万元。也有人说，新竹最有钱的人都住在这里，如今却发生火警，更酿出人命，大楼安全更引发关注。东森新闻综合报道。